日本苏维就有过度松柏的黑叶，系晒到高雄的甲县去降落。最后微微的资料，甲县起有5703叶，其中黑叶就占了33%，大概有1730叶。虽然系安尼，唔过也下甲县的黑叶价格就唔会降下嘅。甲县起公所按当日来，虽然上个来推通客家嘅福建圆通，但因为公所无人有行业认证资格，就无法通向消费费来申请补助经费。一桩一桩嘅相片系今年六月圆通费，甲县起公所带彩铁乡亲去平潭竹田参加发通嘅记录，也个代表客家认同嘅发通，而且有彩铁居民支持。地方嘛，希望做得台省发都，谈得到合法。他虽然是第三代，但是我们现在不大会讲客家话，这是我唯一的遗憾。因为早期的时候，阿嬷、阿公他们都会讲，然后我们只是会听，一直到现在没有机会讲。所以说，在客语的方面的话，我觉得身为客家人，他住在甲仙是一个相当大的遗憾。公所客语认证人数的偏低，影响了甲仙地方的基础建设或是文化认同、文化推动的一个经费，因为我觉得应该是可以同时的并进，也希望未来那个客委会能够考虑。甲仙在偏僻的山上，公所公务人员如何靠市分发的外地资梯，因此其亲手筹过10年，公所员工不会倾向学行业，想要同学微微申请经费补助。三乙民某人通过行业认证，无法都拿到补助。那因为平常就没有客语的基础，所以说在这里学习客语的动机，或是说诱因，其实是很低的。那今年客委会因为公所的人员的那个客语能力认证的比例偏低，而暂停了所有的补助。那对我们来讲，其实是一个很大的伤害，因为台环境的影响，加上天气太唔多，向前提供合法，今年四月透过高雄市合肥飞的补助，加上可以提倡行业处境认证办，地方嘛希望有更多资源，做得更多改善，想更多人来学行业。下个新闻整份，自高雄报道。